第2代。我们第1代很多评论说我们买到了假货。这次我们换了一家，看它每一家都有不同的包装，应该可能是真的。这次我们同样选了4家店。第1位选手阿丽，哇，好香，我都能想到第一口有点咽口水了，实在是长得有点漂亮，这一碗长得非常有食欲。那它就是粉有点少，4款当中粉最少的，好香的那个辣油的味道，所有的味道点的都是中辣，很正宗螺蛳粉的味。这个好香啊！这个第一口下去，我觉得它那个辣椒汤底非常的香。这碗汤像骨头熬制出来的汤，它的粉我们煮了蛮久，但是吃进去其实还是有一点点硬硬的、韧韧的。首先，我觉得它的汤底非常的鲜美，但是感觉料有点少，跟它的粉一样哦。整体来分量不是很多，我觉得如果你是小胃口的，这家很适合你。像喝妈妈牌的骨头汤，阿丽妈妈。这一包完美 PK 掉上次我们1.0版本的那4代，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它香辣，所以更符合我们湖南人的胃。阿丽，我可就可以打5颗星，分量上面减它1颗吧。OK，4颗半。第2位，椒姐和阿丽形成强烈的反差，堆成山一样。我们还订了一个猪皮，它奇怪，你好干啊，不好吃。椒姐也好吃，但是它没有阿丽辣。它没有阿丽的油那么多，它清香一点。我喜欢它的粉一点，它的粉比阿丽的要细一点，而且要软糯一点。但它的配料质量看着不太好，非常之薄，居然还没有木耳，它是有点甜。但整体来说它是好吃的。我更喜欢阿丽，我喜欢椒姐一点。我觉得阿丽有点太猛了，椒姐可能圆一点。喝汤的话，你会感觉2个汤喝下去，椒姐不会那么粘你的喉咙那个辣油，汤里面有一点清甜，但是阿丽的那个回味，它的后调是偏油感、辣感重一点。让他妈妈屁！反对！明明阿丽的回味就是有骨头的香味、香辣味，哪来的油重味啊？真的是我的打分哈，配菜扣0.5，它的甜味我再扣个0.2，所以它的总评分是4.3。我支持他们俩打平手。第3碗，小伟坐下。这锅看着也很浓郁哦，它的粉特别的粗，配菜嘛样样齐全，木耳也有，你懂吗，小姐？它像吃一碗很平常的米粉，我觉得没有螺蛳粉的味道哎，它有点不入味。小伟竟然还是人气老店呢，它的官方评价上说它的味道是鲜甜，鲜倒是蛮鲜的，但它感觉整碗都是油，汤还挺甜的，汤还蛮好喝的。广西的朋友，小伟在你们里面地位是怎么样的呀？就我外地人来讲，粉特别的软糯，配菜也特别的齐全，而且还有萝卜，3颗星到3.5颗星吧。呼声最高的铁三粥，它的汤倒出来那一刻，那个光泽感，哇哦，我就知道它赢了。我觉得它和阿丽啊有点像，好吃好吃，我觉得。铁三中让我再一次感受到了惊艳感，不愧是呼声最高的嘞，它会想让你吃了再吃，好辣！这款真的可以点个微辣，我觉得这是一碗很正宗的螺蛳粉呀。对，让我一下子回到了柳州的感觉。第1名在我心中要换一下位置了，5.5分。今天的测评给一个排名：第1名铁三粥，第2名阿丽和椒姐，第3名小伟。总的来讲，比我们第1次的代购的螺蛳粉都要好吃。还想看我们测评什么的，发在评论区。